下面呢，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就是安瓶的正确的喷法。首先呢，我们做 Rubisware 事业的人呢，一定要在我们的这个小包包里面，一定要准备一个这样的大一点的镜子，不要那种小镜子，一定要大一点的，让顾客看起来的时候非常明确的能看到自己的脸。然后呢，一定要准备1、2个这样的夹子，一定要放在我们的这个包包里面。因为呢，不管是男士还是女士，当我们给他们喷的时候，他们的前面的头发要是挡住他们的轮廓的话呢，就看得不是很清楚。然后呢，首先呢，我们要给顾客喷之前呢，喷安瓶之前，一定要先用夹子把顾客的头夹上去，前面的刘海，然后呢，让顾客的轮廓基本上都要露出来，看得很清楚。然后我们一定不要忘了，一定要拍照，用手机一定要把喷前和喷后的照片我们要对比，所以一定要拍照的时候，在这里一定要注意，当我们给顾客拍的时候，一定不能从上往下拍，也不能从下往上拍，一定要跟顾客的视线和我的手机的这个视线呢，一定要对齐，这样直视的，这样给顾客拍，也不用太近，这样的话呢，反而看不清楚。刚刚好这种程度的时候，我们就拍，拍完以后，一定要跟顾客讲，在这里重要的是，千万不要对顾客讲，拿着镜子对顾客说，你看你2边不一样，绝对不可以这样讲，一定要这样，要跟顾客讲呢。我们每个人多多少少都是左右不对称的，我也是一样。那么您请看一下，你觉得哪一边比较更想改善一下？这样的话，我今天呢就给您喷你更加想改善的那一面，一定要这样讲。那么现在看起来的时候呢，您觉得，比如说是法令纹呐，这边和这边对比的时候，右边是吧？对，那么现在开始呢，今天呢我就会给您喷右边这一侧，然后呢，当我们跟顾客讲完以后呢，我们就会要把这个安瓶呢在顾客前面打开，然后呢，把安瓶倒在里面，然后把盖紧，然后呢，这个后面一定不要放太大，这样的话呢，喷出来的容量太多，不仅顾客会吓一跳，我们这么珍贵的安瓶也会浪费掉。一般来讲呢，把它拧到头以后呢，一般是转2下或者是3下，然后呢，我们自己来调理。看出来了，这时候呢，我们就最好是这个放在桌面上的时候呢，它的声音比较大。如果这样的话呢，一定要跟顾客讲一下，麻烦你帮我拿一下好吗？行。然后呢，首先呢，我们喷的时候一定要从淋巴开始，因为呢，它不是普通的化妆品，它是干细胞的化妆品，所以呢，我们一定要从淋巴喷，然后呢，帮它促进血液循环，然后呢，让它排毒，这样的话呢，它的肤色改善的会非常的快。所谓的淋巴呢，是在我们的耳后的这个凹进去的这个部分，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喷的时候，不能只是因为这个线是淋巴线，而我只喷这一边是不正确的。我们一定喷的时候呢，长长的，这样喷2、3下，一定要给它这样喷下来。然后呢，我们在喷的时候，我们自己在家里的时候呢，肯定是要左右都这样喷的。
一定要注意，不要这样喷，一定要这样长长的把它拉下来，这样喷。那么今天呢，我们要给我们的顾客只喷半边脸的时候呢，我们就不必要再喷这边。我只把这一边喷好了以后，让顾客看出来喷前和喷后的对比。然后呢，我们淋巴腺呢，这个锁骨耳后凹进去的地方和这个锁骨的凹进去的这个地方是淋巴排毒的淋巴腺。那么当我们喷的时候呢，一开始我们喷这个后面的时候，这样喷下来以后呢，我们脖子需要提升。因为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脖子呢是体现女人实际年龄的部分，所以呢，要好好保养脖子呢，肯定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我喷的时候呢，一开始第一遍的时候呢，我会这样给它喷上去。我也可以这样喷，但是同样的方法。其实呢，我们的安瓶呢，如果你像喷那种杀虫剂一样的随便这样乱喷，它也是有效。但是呢，我们这么好的产品，一定要让它得到最好的效果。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正确的遵守喷安瓶的正确的方法。然后刚才我们喷的时候是这样从下往上走了一遍。现在呢，我要喷脸的时候呢，我顺便我再给这边这样喷上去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知道，如果你想让你的顾客能看出很明显的效果的时候，不能只是喷脸，一定要从这个地方这样给它喷上去，它这个地方顾客的这个脸这个地方才能提升。所以呢，我们喷的时候呢，然后呢，皮肤的纹路呢是顺着这种方向从里往外，然后眼部呢，为了让它眼部周围的细胞呢，让它血液循环更加畅通，所以我们会给它打几圈2-3下。然后呢，额头的时候，我们会通常会这样给它喷。然后一定要看，不管是任何一个人，眼部下面和法令纹是最苦恼的部分。所以呢，我们这个法令纹的时候呢，喷法令纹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给它多喷几下。然后呢，我们要跟顾客讲解产品，再告诉他是什么叫干细胞，什么叫干细胞的化妆品。跟他讲解完以后呢，我们可以大概停留3-5分钟的时候，等它吸收差不多的时候，我们再一次给它喷。再一次喷的时候呢，因为呢，这位顾客呢，我们是第一次，也是仅有这一次的机会，我们就要让他看出变化，所以呢，我们就要精心的给他喷。如果你想让对方看出很好的提升效果的话，在韩国一般是喷额头的时候，这样往上喷，然后呢，刚才我所提到的法令纹，我可以给它多喷2下，然后呢，基本上差不多，如果要是有时间的话，喷2到3次就可以。然后呢，如果要是你的顾客，如果要是年龄稍微大一点的话呢，可以拿那个再生霜。再生霜我有准备，请稍等，这基本上这样，我给大家。